七月二十五日晚，佟丽娅通过微博晒自拍照，并称你们要的自拍夜戏热晕了。照片中佟丽娅一头暗红色短发，一手托腮，皮肤白皙，刘海遮住脸部，若隐若现的美十分的迷人。此美照喷文后，网友纷纷围观并留言称，我的妈，感动哭了，太宠我们了，你也太好了吧，即使拍戏累也要满足我们粉丝的心，丫丫照顾好自己，天气热多喝水。日前佟丽娅在自己微博上传一组美照，并喷文称，呛呛呛呛，感觉我又变美了呢。照片中的她时而身穿蕾丝上衣，手捧冰激凌，笑容甜美动人，时而身穿红裙漫步在长廊中，时而席地而坐露出美腿，网友纷纷赞道，表白我最美的小姐姐，丫丫你怎么可以这么美啊，以后需要壁纸就找你啦。也有网友提醒道，毛衣破了。此前佟丽娅在自己微博上传一组照片并拍文称，找亮点，照片中的她身穿白色印花 T 恤，黑色波动牛仔裤，擦着高马尾，看起来青春靓丽，她手比 V 字，面带甜笑，时不时送出香吻，十分可爱，网友纷纷表示，亮点就是你，